我是今年上府约克空调的使用用户，使用这个空调已经1年多了。购买这个约克空调呢，也是一个机缘巧合。去年呢，装修房子啊，我这个准备换这个中央空调，然后呢，就在咱约克中央空调这个销售店里呢去咨询的时候，遇到了这个客户经理，他呢非常的热情，他从这个舒适性、安全性、经济性多方面的给我介绍，并且呢领着我呢去一些老用户的家庭去看，实地参观，包括去这个施工现场、安装的现场去参观。所以呢，我就选择了约克。约克品牌呢，我感觉啊，首先呢，它是一个美国的大品牌，它拥有100年的历史嘛。像我们的这个鸟巢啊，还有这个大剧院啊，我国的，包括国际的一些这些大的这个景点啊，它都是拥有了约克中央空调。所以说呢，它这个质量还有这个信誉，我觉得是有保障的。这段时间的这个使用呢，我发现这个约克空调呢设计啊非常人性化，包括这个温度调控啊、出风啊、柔和呀，这个在我们家庭啊，不论是老人还是孩子啊，他都比较喜欢。这个温度的调控也比较恒定。通过这1年和这个约克售后这个各位老师的这个接触啊，我觉得他们这个售后服务也非常好，让我非常安心，用起来比较放心。首先呢，这个空调啊，制冷效果我觉得非常快。再一个呢，温控调控的比较精细，调控的这个温度范围啊是0.5摄氏度的，这个温度调控的比较精准啊，这点我比较满意。这个空调呢，我确实使用起来呢，这个比较满意。好多朋友过来做客啊，他也主动这个询问这个约克空调怎么样。所以说呢，这样呢。一些朋友啊，在装潢的时候啊，就买了这个约克空调。再一个呢，咱约克公司啊，推出了一些这个优惠活动，包括咱有会员的活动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呢也打动了我。